迷雾之间六，人生加油站，星云大师著，朗读嘉宾陈子莹。今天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标题是宽厚待人。如何待人，这是一门最高的学问，有的人近其一生都没有学好待人之道。为什么呢？主要的是因为人有多种，人有不同的性格，不同的要求，所以做人做事很难尽如人意。所谓顺了孤意，逆了少意，做人难就难在不能让人人都满意。待人虽有种种不同的方法，但是待人以宽则是一条不变的定律。待人能够谦虚尊重固然重要，但是宽厚宽容更得人缘。有的人待人刻薄，待人严峻，如此想要获得人缘，获得别人的认同，实在难也。人与人相交，不要看别人待我们如何，而要看我们如何待人。因为待人以宽，才肯对人信任，对人体贴，对人谅解，对人包容。一切于宽厚中，才能看出我们待人的道德，待人的智慧，待人的用心，待人的艺术。什么叫待人以宽？什么叫待人以严？是举例明之。甲走在路上，有人指着他的脚上说，你怎么把我的鞋子穿在你的脚上？请你还我。甲否认，二人争执，大吵不已。乙走在路上，遇到有人指着他的鞋子说，你怎么可以穿我的鞋子？请你还给我。乙一听，便将鞋子脱下来给他。此人后来找到了自己的鞋子，知道错了，便将鞋子还给了乙。乙非常不以为然地说，既然给了你，我就不要了。丙走在路上，有人指着他说，你穿错了我的鞋子。丙微笑地将鞋子脱下来给他。此人后来找到自己的鞋子，便将错认的鞋子还给丙。丙还是满脸微笑地把鞋子收了回来。从甲乙丙三人的处事态度，就可以看出所谓待人以宽，待人不同的艺术了。宽和的待人，自己也会心平气和，轻松愉快。例如唐朝娄师德的弟弟唾面自甘，再如春秋时代鲍叔牙之对管仲。反之，一个人如果常常为了一点小事就耿耿于怀，甚至严厉地指责别人的不是，如此不但让人望而生畏，不敢亲近你，自己也会因为不得人缘而愁闷苦恼，真是伤人又伤己。有个故事说，儿子在家乡因为建房子，为了一道墙和邻居争地，于是写信给在朝为官的父亲，希望父亲出面帮忙讨回公道。父亲接信后，以诗作函回曰，万里投书只为墙，让他三尺有何妨，长城万里今犹在，不见当年秦始皇。所以宽厚待人不但是人际相处之道，也是自我做人的根本。每日同一时段与您相约有声书香。